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CWC Channel。资讯爆炸的时代，如何有效整理笔记、快速掌握重点，是很多人的共同挑战。Google 推出了 Notebook LM， 这是一款结合 AI 技术的笔记工具，让你快速的整理资料，甚至产生 Podcast。那我录制这影片的时候，它现在有支援中文版的 Podcast 的生成，快速播放30秒给各位聆听看看。Hello， 欢迎收听。我们今天来聊个蛮有趣的点子哦。什么点子？就是把我们可能每天在用的那个 Google 试算表，把它变成一个驱动网页应用的云端资料库。试算表当资料库，听起来好像有点难想象，但好像又有点道理。对啊，听起来有点狂，但这完全是可行的。那最后也听看看它最后结束的描述，模糊掉我们现在对试算表和应用程式这两个东西的界限。对，也许以后试算表不只是表格，本身就是个更智慧的应用入口。对，这真的是个蛮值得持续关注的发展方向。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，可以自己未来多留意看看咯。非常的棒，中文双人对谈的 Podcast 比有声书更加的生动。那这个影片会完整的说明如何使用 Notebook LM。首先，请搜寻 Notebook LM， 找到连结，点选。接下来你必须要登录，你可以使用你的 Google 的账号来登录到 LM 的系统，它是免费的。登录成功之后，勾选使用条款，你就会来到了这个欢迎页面。这个页面汇整了你所有目前的专案，右边这里可以来显示不同的方式，例如这里现在是以方块的方式显示，我可以变成条列式的方式，我可以选择最近的标题的或是分享给我的。左边 Create New 可以新增专案，点选新增专案，第一次开启它会自动的跳出这个视窗，让你来上传各种不同格式的档案。那这个页面我待会来说明，先把它关闭起来。界面的介绍，左上方是这一个笔记的标题，你不用输入，因为它会自动的帮你抓笔记的标题。最左边就是 Input 输入，中间是 Process 处理，最右边是 Output 输出。所有的系统都是像这种的方式来呈现 Input Process Output， 我们叫做 IPO Model。 如果你的萤幕比较小，它会变成像这样子的显示方式，也是如此。 Input Source Chat Process Studio 是 Output。 接下来在说明所有内容之前，右上方这边有一个设定的按钮，点选它这里有协助回馈。如果你有使用 Discord 的一个社群软体的话，这里有讨论区，更改语言。如果你对英文不是那么的习惯的话，你可以更改输出 Output 的语言，你可以在这里更改成你喜欢的语言。所以如果你想要生成中文的 Podcast， 请麻烦在这里设定选择语言。在我录制这个影片5月1号2025年，它目前的界面还是只有英文，不过不难理解。那我现在先回到首页，回到首页之后，这一个新的专案就被自动的生成了。如果你不喜欢这个专案，在右上方这边有3个小点点，你可以删除或者是编辑标题。好，那我现在回到这个刚才所建立的专案，每一次我一打开，它就有这个跳出的视窗，不用理它。右上方这边有一个按钮可以收合，所以这里可以收起来。右边这边也有一个按钮收合起来。在输入这里，我们可以输入各种各式各样的格式的档案。有2个按钮，请先点选 Add 新增，可以从你的电脑里头上传档案，上传。好，那这里呢，我就选择了2个 PDF 的档案，音讯档也是可以上传，只是档案比较大，为了方便，我就先上传2个 PDF 的档案。这2个档案是本频道的长知识 App 所生成而成的。如果你有兴趣，可以在影片的资讯区来了解这个 App 的功能。它可以快速的生成像是这一种的报告格式。好，我就快速的生成2个文件，这2个文件我已经上传到上方这里了。一旦我上传了，处理的这个区块已经自动的生成了内容。如果你想要看这2个文件内容，你可以点选一下，就可以看到里头的详细资讯
以及摘要。点选右上方的按钮，你就可以回到上一页。第二个报告呢是有关于 Google Apps Script， 那这里也是一样，它产生了摘要，这两个文件它自动的生成的摘要结果。接下来我可以再来加入更多的，点选加入。这一次我要从 Google Drive 云端里头来下载档案，我点选 Google Drive， 这里我点选 Google Docs， 我来选择本频道所撰写的书。本频道这一本书是在专注在 Google 试算表的云端资料库建立，个人云端行动资料库，有兴趣的话欢迎来使用。本频道开发了很多的 Apps， 有兴趣可以来试读。我点选下去，它就会开启这一本书籍的内容。这个是试读版 OK， 这里头的文字非常的多。好，我现在回来，所以现在我有3个档案。好，接下来我再来加入其他的档案。我可以加入 YouTube， 那这个影片是介绍本频道的书 Google 试算表云端资料库的建立。我把连结复制下来，在 YouTube 这边我来贴上网址，按下插入。所以现在我有4个档案，来自于3种不同格式。接下来我还可以，如果我有文字，我可以直接复制贴上，网站也可以，然后投影片也可以。那最下方这边有限制，最多只能上传50个档案。另外要强调，音讯档案你也可以上传。另外在这边第2个按钮是 Discover， 你可以在网络上面来搜寻相关的主题，例如 Google Apps Script， 这里它就在网络上找到了许多的内容。如果你要加入，可以全部加入，这里我就选择性的加入第1个、第3个跟第4个。好，加入进来，这3个就被我加入到我的目前 input source 的资料库。那这个资料库我可以去勾选我想要来执行的，例如我把这个取消掉，这个取消掉，还有这个取消掉。那这样子它就会根据这4个来生成 AI 的回答内容。现在很多的 AI 像 ChatGPT、Gemini 等等大型模型的 AI 都有一个问题，就是 AI 幻觉。它所回答的问题内容会产生一种虚构编造的资讯。那现在这一种问题可以加以改善，是因为我可以限制大模型的资料存取，只限制这几个文件。那这样子它就不会生成我这个资料库以外的资讯。举例来说，我现在来问问题，请问最新的 iPhone 是多少？这个问题并没有在我所提供的文件里头，因此它会无法回答。我现在来询问，所以它会说，根据我所拥有的来源资料，也就是这4个档案，并没有提到相关的资讯，因此它无法回答这个内容。所以这样就可以避免了过度搜寻而产生的错觉的问题。如果你有做研究，你的所有的文献都可以放在这边，它会根据文献来告知你答案，而不会另外的自己去产生幻觉。好，右上方这边有一个 refresh 的按钮，它就是重新的清除掉你所生成的对话记录。我按下去，它现在呢就清除了刚才我所询问的内容，那同时还是产生了摘要，根据了这些内容产生摘要。接下来如果这个摘要你喜欢的话，你可以 save to note， 点选下去。刚才不小心点选了2次，所以它产生了2个摘要。如果我点选这一个摘要，也就是这个内容，直接就是变成了你的笔记。好，点选右上方来回到上一页。接下来你可以自行的加入笔记。我加入笔记之前，我来询问其他的问题。这里我询问 Google Apps Script 有什么好处，所以这里简单易学，免费使用，提高效率，还有扩充功能，非常多的内容。事实上这些内容通通都是来自于我这本书的内容。它这里会有数字，这些数字就是告知你资讯的来源。我点选下去，它就会自动的跳到我这本书所提到的这些优点。那我点选这个应用范围广泛，我点选下去，它就会显示是从哪里来的。好，如果你生成的资料喜欢的话，一样你可以点选 Save to Note， 这个就是另外一个笔记了。
那这个笔记你可以自行的修改标题，你可以删除掉等等。哦，对，我刚才有一个多出来的，我先把它删除，3个小点点就可以删除这个输出的笔记。好，接下来在上方这边，除了你可以加入笔记之外，你还可以自己产生笔记。我点选 Add Note， 它就产生了一个空白的笔记。那这个好处就是我可以复制贴上我想要加的东西，例如免费使用，我觉得这个值得来变成笔记。这笔记里头你可以来调整格式。好，接下来除了你可以自行加笔记之外， Audio Overview 是它可以去产生音讯档案，点选，那它这里就生成了音讯。那这里我使用的是免费版，所以它有个上限，每天可以产生3个音讯的档案。像我这边我有产生一个音讯档案。那如果你觉得你要生成很多的话，你可以来升级。那升级我在影片最后会来说明。 Mind Map 心智图，当你点选下去之后，它会自动的生成了一个心智图，几秒钟之后就完成。点选，根据我所提供的资料，它主要是专注在这本书的内容介绍，里头有几大的重点。重点里头呢，我还可以再细分实用案例有哪些呢？总共有5个实用的案例。那发布编辑删除系统里头还有更多的资料，所以它整体就会建立一个关联的心智图，让你可以找到资料的结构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心智图，你还可以下载，它是一个图片的档案。好，说明完处理的 process 之后，来到了最右边。那 output 的话，在 audio 你可以来点选生成。那例如我这里的范例，我生成完了之后，就会产生像是这样子档案。请确定在语言那边使用的是中文，它才会是中文的 podcast。那英文的版本其实现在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功能，就是你可以加入对话，也就是有2个主持人在讲话，你还可以变成来宾，然后加入讨论。那目前我在录制，它还是一个 beta 的版本，所以还是有点问题。不过概念非常的好。好，例如这个范例我一开始有播放过了，我再来播放一小段。哦，这么早？对啊，它基本上是用 JavaScript 当基础的算是一种粘着剂。粘着剂就是用来把 Google Workspace 里面那些服务，像试算表啊、文件啊、日历啊，把它们串起来，做一些自动化的事情。这个讲的内容实在太强大了。如果你喜欢这个音讯，你可以下载，点选3个小点点，你可以点选 Download。那这里就是一些回馈，你希不希望有其他人可以来存取听这个 podcast？ 如果想要的话，你就开启，然后就可以复制这个连结。如果你要分享给别人，大家就可以来这里来听。 Hello， 欢迎收听。我们那这个内容我也分享在这个影片的资讯区，如果你想听看看的话，你可以来点选这个连结。那除了音讯档案的输出之外，下面这里有各种各式各样的笔记输出。我回到我刚才的专案，这里可以加入笔记，已经示范过了。接下来你可以产生 Study Guide， 也就是如果你有考试，它可以帮你整理重点，就是一个重点整理的一个功能。我点选，它就自动的生成了 Study Guide。好，它这里就产生了这个结果，有点像是测验的那种感觉，告知你说，可能如果你在准备考试的话，可能会有哪些问题，那它所提供的答案是什么，有什么申论题必须要注意，还有重点的词汇全部汇整。右边这边有一个 briefing 的 document， 点选，它是一种文件的摘要，成功点选重点摘要，包括了文件、目的、来源、概念、重点概念等等，全部的帮你把重要的资讯非常系统化的方式整理起来。接下来是 FAQ， 它建立起可能会询问的问题，以及提供相关的答案。好，点选自动的生成一些问题，什么是 Google App Suite， 前端还是后端，什么好处、内容，所有可能的 FAQ 通通帮你建立起来了。最后呢是 Timeline， 如果你的文件是跟时间序列有相关的，它就会根据时间来建立起这个档案。不过呢，我这个内容也是有 OK，
我有提到一些开发的过程啊，所以它这里有个时程表帮我汇整起来了。所以只要你所提供的文件是跟时间相关的，它会建立一个时程表，所有生成的内容都可以加回到 input， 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回圈的概念，你 output 的东西可以变成 input 可以再 process 然后又变 output。举例来说，我这里的研究指南最下方这里有个 convert to source， 点选它就变成 input 了。那这个 input 呢又可以变成我的 process， 然后又变成 output。好，那最后呢，如果你这一个整个的专案你想要分享给别人一起来使用的话，上方有一个分享的按钮，这里就输入 email， 其他人来加入使用。譬如我这里加入了一个使用者，那这里我可以来指定他的权限，他只能阅读，或者是他可以编辑，或者是取消他的存取。这里我就使用阅读分享。好，在我的 email 我就会收到了这一个连结，打开之后我就可以开启这一个专案。那开启了之后，我一样的是可以来看这些档案，但是我并没有权限来编辑或删除，所以我点选3个小点点通通都没办法使用，我也没办法加入笔记等等的内容，我只能看而已。那我如果输入询问，也就是它还是让我能够来存取里头的资讯，来回答问题内容，只是我这里所有的档案包括了生成的音讯、笔记的生成等等功能都无法使用，因为我并没有 editor 编辑者的权限。那影片的最后来说明升级版，我目前使用的都是免费的版本，但是有限制，像是音讯只能一天生成3个。如果你想升级，这里提供了详细的资讯。第1个月是免费，在我录影的当下是如此。那有5倍的音讯档案可以生成笔记，还有资料来源。刚才的资料来源可以50笔每一个专案，那现在呢，它可以5倍，也就是250笔的来源资料。同时呢，你也可以使用 Google One， 像是2 TB 的储存空间，可以直接的使用 AI 的工具在 Google 的服务里头等等。如果是学生有折扣，第1个月是免费，那之后就是 19.99 美金，看你个人的需求。好，那这一集所有的内容介绍到此为止。 Google Notebook LM 真的是非常强大的工具，值得来使用，提升你的工作效率。谢谢你的收看，下一集再见哦，拜拜。